Morning， 各位，这就是娱乐圈每天早晨8点准时打卡上线，我是今天的圈主播西西。最近呢，由张卫健主演的民国励志喜剧《大帅哥》正在我们大有苦独家热播当中。其实说到张卫健啊，大家第一反应呢，肯定就是他的光头。其实他已经出道34年了，而且最开始出道的时候呢，也是有一头乌黑亮丽的秀发，而且呢是妥妥的小鲜肉一枚。但是后来因为娱乐圈前辈的一句话，你没毛就没有价值，让他一怒之下呢就离开了老东家，并且呢还从此以光头形象示人。其实说到娱乐圈的光头呢，有很多，比如说徐峥啊、葛优、葛大爷啊，那么你最喜欢哪一个呢？另外，你知道他们光头背后的故事吗？欢迎在评论区跟我们一起互动留言。好啦，接下来就是每天让小编列到吐血的圈中猛料，一起来了解一下。送走天猫双十一晚会，接下来就剩一年一度最隆重的春节晚会了。昨天有媒体透露了春晚的相关进展，称春晚语言类节目审查于近日开始。岳云鹏、孙越、冯巩、苗阜、贾旭明等人已经参加了此次审查。据悉，冯巩有望搭档贾旭明第33次登上春晚舞台，而如果顺利的话，小岳岳也将继15年春晚后第二次跟老搭档孙越携手现身春节晚会。听到消息后，记者很快包围了正在宣传电影的岳云鹏。问及此事后，月月先是搞笑回应，听谁说的，炸我是不是？最后又坦言道，现在还没公布消息，还在准备中。嘿呦，看来是有戏啊。虽然看不到月月跟李健牵手，但能跟孙越牵手成功也不错呀。范冰冰虽然很久没有公开露面了，但私底下可一直没闲着。光在北京法院网公布的审判文书里，范爷捍卫自己肖像权的案件就有99个，而且处理速度也是相当的快了。本月2号到10号这几天，就有5起案件的一审判决都已经出来了，道歉什么的自不必说，落到实处的累计赔偿也高达240万。看瓜友都是支持维权的，我就放心了。毕竟一码归一码，该维护的权利，人家打官司也没毛病啊。只是怪不得范爷不急着亮相，就冲这生财有道的架势，退居2线也不怕呢。近日，纪录电影22官微宣布，将参加2018年南京大屠杀死难者国家公祭日电影展映活动，展映期间为12月10号到14号。而12月13号也正是南京大屠杀死难者国家公祭日，参与展映的24家影院限定在南京地区。有网友表示，应该全国再放一遍，提高全民意识。有媒体从江苏省委宣传部获悉，今年南京大屠杀死难者国家公祭日前后，政府将组织开展5大类29项以勿忘国耻圆梦中华为主题的系列宣传教育活动。近日，钮承泽因涉嫌性侵女工作人员而接受检方侦讯，随后交了约33万软妹币取保候审。有报道称，在受访过程中，钮承泽不断强调自己是爱慕被害人，只是双方认知不同的观点也是毫无说服力。就连钮承泽国光艺校时的同学得知这次性侵风波后，都直言并不惊讶，并爆出他的两个罪状：一、个性臭屁；二、不追单身女孩，喜欢抢人女友。称得罪很多同学，从来没有人邀请他参加高中同学会。说到这儿，圈姐好像想起了某集《康熙》。是吗？你有男朋友？有啊，感情好吗？还 OK 呢。嗯，你想过跟别人吗？怎么可能？意思说，如果女生看到是钮承泽，就会立刻降服啊？不知道哎，倒也不是因为钮承泽，因为可能慑于我们的淫威吧，啊，或者是我们当时很有冒犯吧，你们是一个。说服力，那时候学长都是名气文学呗。近日，有网友开帖公开提名了娱乐圈4大丑帅男明星，圈姐弱弱念出来哈，分别是张若昀、金瀚、邓伦以及朱一龙。我的妈呀，是圈圈跟不上时代的审美潮流了吗？扒的不少粉丝也炸锅了。朱一龙丑，你们怎么看待梁朝伟的？邓伦丑，瞎了吧？那我希望我老公跟他一样丑。可能是看到网友矫正说黄渤才是标准的丑帅，孙红雷竟然发博调侃，阴阳怪气的说谁呢？我都听不下去了，小博，你要坚强，站起来！没想到我们智慧博大方应声，我的雷，伯仲之间，难怪你听不下去，是兄弟。看着网上撕胯的撕胯，逗乐的逗乐，姐就去心疼一下没人帮忙反驳的张若昀吧。此前，陈羽凡吸毒被抓当天，白百合就被拍到和一位神秘男子一同出行，疑似新恋情曝光。但白百合工作人员迅速回应，称两人只是工作伙伴。然而昨天，两人同框的照片又被爆
走出，身穿蓝色外套、头戴白色毛线帽的白百合先是和助理一起驱车到达某小区，随后穿着蓝色格子衬衫的该男子前来接白百合一同上楼，并在楼上共度了3个小时。晚上10点左右，白百合才独自离开。瓜友也忍不住猜测，这大晚上的难道又在聊工作？不过既然都离婚了，找男朋友也很正常啊。朱一龙昨天被爆出和女生在球场热聊，不仅被逗得大笑，人姑娘还准备了好几种饮料轮着递。本以为疑似爆恋情，粉丝不得集体哀嚎，没想到小笼包佛得很，有喊话工作人员不用管的，有欣慰龙哥终于有绯闻的，还有感慨生图真好看的，更有给力的直接扒出这是剧组团建，妹子是三叔的工作人员。龙哥这面更是淡定，一开始求证工作人员直接挂电话，最后才回复说只是工作人员，工作之余一起打球，那圈圈我就放心了。看来爱情这杯酒啊，龙哥还是先得跟小笼包们喝了。抽奖几百万都像洒洒水的王思聪，居然也有身在腹中不知腹的时候。昨天王思聪的一段采访曝光，他表示在16岁之前根本不知道家里有钱，16岁找父亲求证时才被告知，这都被你发现了。哪尼，这是什么白日梦般的剧情？一时之间，不知妻美刘强东，不知爹父王思聪变成了新梗，瓜友纷纷排队做梦，爸妈别藏了，我快撑不住了。21岁的我还有发现的机会吗？要圈圈说呀，大家也别太着急问爸妈，他们可能也在等爷爷奶奶的答复呢。瓜友还盼着林志玲和言承旭管一下 CP 的售后呢，谁成想昨天蹦出个志玲姐姐的前男友。小哥自曝和林志玲是朋友介绍认识的，曾经短暂约会过，不过后来俩人都太忙就失去了联系。看到没有朋友们，连女神找对象都是要靠朋友介绍的。虽然瓜友都觉得是志玲姐姐发的好人卡，不过圈圈倒觉得不一定，因为这个小哥本身也是圈内有名的歌手，自己开公司，舅舅是富豪，更主要的是长得还帅，人称小费翔，所以虽然女神也得靠介绍，但人家还是随便挑啊。哇塞，明天的周五又到了火星情报局第4季在我大优酷独播更新的时间了，想必大家的腹肌还停留在上一期杨迪英文智障坏阿姨时的状态吧。你信不信我现在用英文骂你 Good morning class Apple banana 你哎呀到现在腹肌还疼，But有了腹肌，新的一期我们再来养养眼。这次我们迎来了杨迪的开门大弟子 Justin 黄明昊。像我前阵子收的徒弟 Justin 已经在寻常工作了，还要向我讨论，哎，节目上怎么才能搞笑？这下厉害了，不仅将要继承杨迪满满的段子，还要拥有他师父可望而不可及的颜值，更是初生牛犊不怕虎，初上火星就敢挑战薛之谦 C 位，做了一把副局长。我来当，只有一个目的啊！啊，局长，局长，都是他教的，他教的。因为其实场上有很多好老朋友嘛，以前其实也没有比我高了，但现在好像也还是坐在我底下。哦，大胆，拉下去。啊 ，Justin 怎么会这样呢？把剪辑师拉出去才对。台下对副局长喊话的浩浩才是他的本相。我对他放话。我跟你说，我们六个人都站着给你底气，就麻烦你快一点说上。没有什么好说的，我觉得就是他也很棒，我也很胖，对，你也很胖，对，你不要吸，我们六个人在这呢。完美的餐厅这周日就要再营业了，小伙伴们还是要面临无穷无尽的挑战。他给我一个这么大的排骨，是想让我怎么办？太难切了。食材这么高难度，不知道主厨是否 hold 住啊？恭喜你成为今天的主厨。Perfect， 走吧，备料吧，赶紧备料，赶紧开业。男生这面焦头烂额，女生那里也被客人花式教做人。这个菜是谁做的？啊？这个奶味儿太重，有一根头发在里面。啊？怎么会？啊？后面这位客人貌似还大有来头啊。至于这位嘉宾到底是谁，周日来我们大优酷完美的餐厅边吃边看吧。八卦很久远，娱乐圈不停，这就是娱乐圈每天早晨8点带你 pick idle 带你飞，让你秒变圈里人。我是西西，这就是娱乐圈，我们下期带你接着圈。背对你的眼泪，别理会，别安慰，不哭给你也算一种无畏。
背对着你崩溃，不想留给你。这世界很酷。